就是你们两个不与朕交了老子一身，刚才不知神君降临，灭火心切，打扰了神君，把火给灭了，还请神君勿怪。本神君借道人间，见此树还缺一天劫，这才引火落山，此乃天地之命数。却因你们两个小鬼，多事而坏了天道，怎么办？以死谢罪吗？ 你这什么道理啊？你凭什么决定这儿的胜利还有百姓的命数？就因为你是什么神君吗？那此地受过天火之后会成为福泽之地，往后生活在这儿的人呐、啊，都是三生有幸，他们都应该感谢我。你这臭小娘胆子倒是不小。那原本生活在这里的百姓怎么办啊？你知不知道？就因为你。 他们流离失所，受伤亡命啊！哎呀，这是天数，天数！你明不明白啊？你个笨蛋，你别废话了，你有什么事赶紧说，别打扰老子办事，老子还找找人呢。师父，师父。 这么容易就死了？嗨，凡人真是脆弱啊！定坤，你是战神？竟然让我在此处遇到你！哎，你变成凡人之后没有以前的气质，我差点没认出来你。皇天不负有心人。 1000年了，我一直想找个机会好好的和你打上一架，比出个高下来。来呀！我不和你比试，我要杀了你！啊 嗯，神机。司风，司风，你没事吧？我还以为你死了，我以为他把你杀了。我没事，没事就好。你不是一直想收一只厉害的灵兽吗？这天界的神兽做你的灵兽，够不够厉害？哎，不带你们这样的！ 你们侮辱神兽，我跟你们没完。可是司凤，我不太喜欢他，我觉得他一点都不乖。他要是当了我的灵兽，会乖一点吗？绝不会！臭小娘，你就死了这条心吧。当然，你既然收了他，他就是你的灵兽，他不能违抗主人的命令。以后，他就不会缠着你打架了，会乖乖的听你话的。 腾蛇神君，以后你就在人间少做点恶吧。那是还不错，那我要怎么做？玄机，把手伸过来。来，你敢！ 老子把你们烧成肉串！这是什么？我怎么以前从来都没见你用过？这是以你和腾蛇的精血炼成的血魂珠。这个腾蛇很调皮，而且难驯，有这颗珠子方便一些。哦，喂，老子跟你们拼了！沈静，嗯，你捏一下。 哦，你再捏一下。 叫一下他的名字。 腾蛇。
腾蛇参见主人。成了，你们已经生成了血气，以后你就是他的主人了。以后你就是我的灵兽了，知道吗？我们以后是一家人。嗯，